皆さん、こんにちは、丹丹です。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丹丹，欢迎收看今天的 Shadow Bus 新卡点评哦。那今天呢，我们来继续讲这个新卡的部分。首先，我们看到的是复仇者的职业红卡，绝高无上、纯洁、155的体质进化177。每当自己的从者被破坏时，会使手牌中的这张卡消费减一，本身自带一个守护，入场取11个敌方从者消失。那进化时会将卡片自己的手牌张数为7。哦，就是把这个手牌补满7张啦。那第一个是它会降费，然后是从者破坏的时候会降费。那在复仇者来说，比较好降费的可能会是在这个造物筹跟人偶筹体系。那造物筹需要这个东西吗？目前我觉得还好。人偶筹的话，我自己也以现在牌来说，我自己也觉得更不需要。那我们来看一下的进化能力。进化能力是把手牌补满7张。那以现在的 SV 来说，抽率太大了，尤其在人偶筹那边非常容易会爆牌之类的。那当然未来那个二费的抽牌退掉之后，可能需要补牌的情况下，这张或许有机会进到人偶筹的构筑里面。因为在人偶筹来说，应该两个回合这张牌就可以降到可能3费以下，那它就是一个不错的优质守护，然后入场会消一只，所以我自己会觉得它的定位有点像以前的朱庇特的概念，那就是在朱庇特可能是进化体系的早期进化体系，大家几乎都会携带嘛。那纯洁的话，我觉得可能就是类似的概念，在人偶筹的抽率被退光，然后如果想走一个比较偏控一点点，而不是快攻的人偶筹的情况下的话。我觉得这张牌是有机会被拿来做选用的，因为它蛮高几率是3费以下的一个低费卡，然后是低费的消失单解，然后还自带一个五守护。我自己觉得如果它没有守护的话，它就是一张接近零分的卡，可是它有守护，然后还可以消一张，基本上就是跟朱庇特差不多的概念，可是我自己会觉得朱庇特又比这张再强一点点。那这张的话，如果早期进来，你可能四费五费就有机会当一个零费拍，我自己觉得有机会进构筑啦，堪用三分。就我目前想不到他特别强的搭配表现，但是去稍微的去想一下他在构筑内的可能性，我觉得就是大概是一个朱庇特的地位，就是不是进化走的朱庇特的地位啦，差不多。所以我觉得有机会进构筑三分堪用。好，下一张是吸血鬼的职业金卡。恶魔指挥家211的体质进化233，入场取如果狂乱状态会发动，则会给予的主战者1点伤害，然后抽取一张牌。如果狂乱状态已经发动，则会增加一张邪恶的指挥官到手牌当中，使其消费转变为零。那他先不取，下个自己回合开始时会给予自己主战者1点伤害，并且抽取一张牌。他如果还没有进狂乱的话，会自残1，然后抽一张。然后先不取的话，在下一个回合也会帮助你自残一次，然后再抽一张牌。所以它是一个二费抽，在没有进狂乱之前是二费抽两张，然后自残2的一张牌。哎，那进狂乱之后则会多拿一张零费的自己到手上。多拿一张零费的自己到手上哦。但是它本身不会动，本身不会动。有点微妙，但是如果以自残体系来说，这张算是一个不错的早期的自残牌啦，还会帮你补手牌，最主要是他还会帮你补手牌，早期一个还不错的自残。如果未来自残组件退一退，然后自残系要渐渐回来的情况下，这张应该还是会进构筑，可是我个人觉得可能带个两张吧，因为应该是不至于到带满啦，我觉得两张吧，差不多。以自残系体系算是一张不错的堪用牌 ,3.5 分。下一张是精灵的职业红卡黑百合女王诺瓦利斯。黑百合女王诺瓦利斯 ,42 的体质进化 44。入场取增加两张妖精到手牌当中，给予自己战场上与手牌中全部攻击力为1的妖精从者加1加0，及先不取给予敌方主战者2点伤害效果。那进化时会给予敌方从者全体减一减一效果，并且回复自己的 PP 两点。这个一开始大家说他是这个阿利亚 2.0， 但是大家后来想想发现不对，阿利亚好像更强一点点，所以这张牌呢，后来被大家戏称为阿利亚 0.2。那这个阿利亚 0.2 这张诺瓦利斯，我觉得他最大问题就是他的妖精并没有给到图技。
哦，并不像阿莉亚给了一个主战者能力，然后给途径，棒棒棒。我觉得也算是有，就是不知道哎，可能是也发现到阿莉亚之前是有点太夸张了，那个一直撞一直撞，别人受不了，有些职业根本扛不住，所以他这一次没有给途径了，而且他也不是给主战者效果，而是你场上跟手上的妖精这个效果而已，你后续再拿到的就不会有了，除非你又拍一张嘛。所以未来可能会出一个给小妖精途径的东西，可能它是人助力效果什么之类的，让你的小妖精可以去送，但是它也避免了阿莉亚原本的状况，就是主战者开了之后，哦，他的小妖精就可以一直撞、一直撞、一直撞、一直炸、一直炸。我就算是有稍微去取到一个新的想法啦，可是我觉得这张牌有一点点无聊啊，因为真的有一点点像阿莉亚，我自己觉得真的有一点点像阿莉亚。那它好处是它进化有一个全场减一减一，你可以基本可以把它当成 AOE 一啦，因为在这个进化应该就只有在早期四五费的时候会进化，打到中期后期不会想进化这个啦，所以应该可以把它当扫一来看，然后还会回两点，所以四费的时候是有机会做一个422。四费然后进化，然后再拍两张小妖精下来，然后场面就会是44。然后2121，然后两个21小妖精羡慕曲会打对手两点，其实还没有到很差啦，没有到很差啦。以一个如果未来真的有机会再多一点点，就是好用拿小妖精的方法之类的，然后搭配这一张去做一个横向的展开，也算是有不错的就是烦人的地方，但也没有像阿莉亚这么讨人厌。所以，但我不知道就是妖精的东西加一加有没有这么多，然后跟未来还会搭什么搭配。那以单卡来说，因为阿莉亚当初很高分嘛，这张我觉得没有阿莉亚的地位，所以我自己先给个 3.5 分就好，差不多 3.5。下一张是吸血鬼的职业同卡，邪恶的指挥，一费的同卡法术，给予一个自己的从者加一加一与图鉴效果。如果狂乱状态未发动，则予给予自己的主战者一点伤害；如果狂乱状态已发动，则会抽取一张牌，一费加一加一，然后给图鉴，然后还会自残一。那如果已经进这个狂乱的话，则会变成一费抽一，算是还不错的一张一费解狂乱的牌啦。当然，它有一个小小的限制，就是你场上要有生物的时候，它才有东西点。那他点的除了帮你解任务之外，还会加一加一给途径，我觉得算是一张不错的牌。那高几率在自残系来说，可能会带两张三张的一张构筑吧，但我觉得还是要看到时候的自残速度。如果后续有出很多低费很好用的自残牌，可能这张不会进啊。但如果没有这么多的话，这张还是会进个两张三张吧，我在想。所以我先给个3分 3.5分堪用，三分堪用，就是有机会带的一张牌。好，下一张是中立的职业金卡，结义之师加鲁艾尔，112的体质进化134，入场曲到回合结束为止，使一张手牌中的中立从者卡本身除外，消费减二，并给予该卡片自己回合结束时破坏自己战场上这从者的效果，进化时给予一个自己其他从者无法被能力破坏的效果。那第一个是会使手牌中的中立牌降两费，一张，但是只有到回合结束为止，所以你当回合就要拍出来，不然这个效果就没了。然后他会给予该卡片到这自己回合结束时，会炸掉的这个一个限制啊，因为他被减费了嘛，然后有一个被炸掉限制。但是他进化这张这个结义之师，又可以给场上的一个其他从者无法被破坏的效果。所以我自己会比较 focus 在他的进化效果啦，我倒觉得他的入场曲效果我自己觉得还好，当然可以玩一些很神奇的搭配，肯定是可以的。但是你要想，虽然是降两费，可是你本来就先花一费拍了这个加鲁艾尔，所以其实本质上来说，我自己会把它看成只有降一费而已，因为你其实也是花了一费才有这个两费，所以我自己会觉得只有降一费而已，所以我自己觉得还好。但是当然有很多大家有在讨论的神奇 combo 是可以去尝试的，那我觉得重点摆在他进化时可以给一个其他的从者无法被能力破坏的效果，那他这个就没有限定一定要中立从者了，所以你带在任何职业牌里面，他有机会套这个能力给你的一个强力生物的话，算是蛮厉害的一个这个效果嘛。那我第一个想到的可能是这个主教的606圣师，有没有圣师的话因为会被炸掉嘛，那我们直接套这个进化时效果给圣师，圣师就变成一个606无法被破坏，然后必杀，然后还有一个是什么？
哦，不会受到伤害。对，我他本身是不会受到伤害嘛。对，反正就是606啦。然后如果真的有办法架盾给606的话，那可能又会是另外一个故事了，对不对？毕竟我们有一张二费的新的金卡嘛，上一周讨论过的话，或许是一个蛮恐怖的搭配啦。以现阶就是以目前想到的东西来说，我觉得算是一个可以玩的效果，但会不会实际投入到实战当中，还是需要去做一个考量。我自己觉得，娱乐性质大于实战性质，所以先三分吧，三分。嗯，好，那以上呢就是前几天公布的五张新卡，那明天、后天也会陆续更新后续的新卡，大家可以随时关注我的 YouTube 频道。那我们下一支 Shadow Bus 新卡点评再见喽，拜拜。